风寒咳嗽可以采用祛寒的外劳宫穴，加上平肝清肺、长小横纹。外劳宫穴的位置在手背第3、4掌骨之间中间的凹陷处，采用揉法，向左向右各揉相同的时间。揉法的力量比较深沉，可以深达肌肉和筋骨。揉法的速度1分钟100到200次。肝经的位置在食指末节螺纹面，操作时可以用虎口握住小朋友食指的关节处，充分暴露穴位点。平肝用推法，可以从指根推向指尖，1分钟220到280次。肺经的位置在无名指末节的螺纹面，操作时可以用虎口握住小朋友的无名指的关节处，充分暴露穴位点。清肺可以用推法，从指根推向指尖，1分钟220到280次。长小横纹的位置在小手指根外下方，操作时用揉法。揉法力量比较深沉，有轻柔的按压力，向左向右各揉1半的时间，每分钟100到200次。风热咳嗽可以选用平肝、清肺、长小横纹和天河水。天河水的位置在腕横纹到肘横纹之间，可以用推法，操作时方向从腕横纹向肘横纹，每分钟220到280次。风燥咳嗽可以用平肝、清肺、长小横纹和补肾。肾经的位置在小手指末节的螺纹面，操作时可以用虎口握住小朋友小指关节处，充分暴露穴位点。补肾可以用推法，从指根推向指尖，1分钟220到280次。